在我每天坚持不要脸的情况下，硬生生的把担子变成王子。今儿厂子又爆满了啊！来看看厂子有些什么车。大众途安2就个常规小保养，从湖子过来的，长安维修底盘异响。从九口过来的5菱宏光维修底盘异响，这个大保养。大众宝来更换2条轮胎。在中祥，如果你们就维修、保养、维修底盘异响啊，没得一个特别信任的地方，可以来我们中祥车之家试一下啊。把你车当这车一样搞，需要换就换，不需要换就不换。修车养车找养权，不花冤枉钱。